切丝。要想牛肉嫩的，要么你上姜上好，要么就选带点肥的部位。置办烘焙：上姜、井盐、糖、鸡精、酱油、红姜水、淀粉。分香油备用，蒜末、泡海椒、小米椒、青花椒，再来点蚝油和醋、井盐、糖、鸡精，点锅，大火烧油到微微冒烟，咱们先爆香料水，下入牛肉。如果家里的灶台火力太小的话，还是要先滑牛肉，滑到牛肉完全变色。一把香菜，寒冬店的香菜，不吃香菜的有福了。